而接下来这一位人物是台湾国宝级的宗珀塞林天胜，他被称为台湾板豆文化的活字典。日前，交通部长毛治国才指示观光局要帮他整理口述历史，没有想到林天胜在昨天凌晨突然过世，享年78岁。一点也哈呢。 餐桌前要穿上特制的围裙，料理用刀、成菜的器皿都很有古早味。办桌大师林天胜自有一套程序，一点也不能马虎。菜色料理都有繁复手续，食材都是当天才采购，而且在开桌前才料理，确保新鲜。为了品质，林天胜不惜下重本。我本来清杯就冇话紧啦，对不？啊，会面最就好啊，名声上重要，名声更只会为着。 菜色好，摆桌更讲究。喜宴寿宴同样是喜事，但唯一相同的只有桌子正中央会有筷子摆出字样。其他杯盘放置位置完全不同。这些都是林天胜12岁时拜师就打下的基础，坚持融入五行相克的办桌细节，跟着他学艺的儿子最能体会。出去做兵真的嘛，啊脾气较歹，哦，啊，正做事开始工作时就袂使开玩笑。他是一直非常照顾晚辈的。 而且他，我不会讲，就是说，谈到他的做菜的原则，他就一直坚持。78岁的林天胜因为大肠癌进行化疗，原本恢复状况良好，没想到11月1日凌晨突然去世，消息太突然，认识30多年的厨师好友震惊难过。而林天胜儿子未来计划筹备台湾第一家办桌餐厅，让父亲的传统手艺继续传承下去。记者徐亚龙向台报道。